这是小歪，我靠，他咋了？发现他的时候，他歪着头，犬牙被拔了，尾巴被剪了，连舌头都少了一块。小歪这个事情我们已经报勾了，然后现在我们去配合调查一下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其实事发后的1周，我们就去配合调查过，但是监控和走访都没有查到什么有用线索。好在小歪的好转给了我们心理安慰，他重新长出了新牙。看长牙了没有，大家？经过治疗，歪头的症状也有所好转。小歪，快看，来，小歪来往前走。哎呀，好棒，好厉害，又走2步。还洗了狗生第1个澡。好可爱，小宝宝一样。挺会享受的呀，小歪。是的，我们以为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，直到昨天我们发现小歪，小歪，他好像看不见。小歪，他好像看不见我们。完全没反应了。小歪别怕，我们抱着忐忑的心情带小歪检查眼睛。不收缩哈。对啊，瞳孔不收缩，看见没？视神经出问题了。小歪真的看不见，哇，他在干嘛呀？转得好快呀！原来他一直在原地转圈，是看不见。小歪，快来，小歪，我叫他到处看是因为看不见，勇敢，小歪，不怕困难。他不敢走路也是因为看不见。我真的太不合格了，这么久才发现他看不见。做眼部的超声才能够看得到，我们肉眼是看不出来的。干细胞作为它是一个再生，既然救了他，不管花多大的代价，我都会全力给小歪治眼睛。小歪这辈子太苦了，我希望他余生幸福。